转职券，哇，稍微有点掉帧。你可以把设置改低一点，这个游戏没有 PUBG 能吃。所以说咱们直接配个这个，优化变好了，好看。啊，好看吧？噔噔，这是带地的。我已经调到极低了。好，哎，歪哥，他们说这个比 PUBG 晕是真的吗？哦，有一点，确实是，就是得适应适应。你可以适应适应。适应适应，就是他人物跑起来会比那个快一点。不快。哦。操操准备 ，Go。没事，没事。你要是晕了的话，你就不要转屏幕，径直往前走，死就死，但是不晕。我们这四十分钟可能遇到的人会厉害一点，等四十分钟之后就好多了。哦，这样吗？因为他们厉害的都去打那个什么顶级联盟什么那个锦标赛去了。哦，预选赛开始。对，但是那是双排的，感觉好像很厉害的样子。有一点卡，大厅有点卡，进游戏应该不卡。他一天给一万多。现代强大师。可以。爆炸专家，哎，这是我要的，可以等一下，加特林枪手是什么意思啊？加特林枪手就是加特林枪手的意思。那我需要花三个券来选择吗？不用，你就用这个就挺好，因为你的那个主枪是 M4。 我懂了，三个券是在挑人对吧？一个券是随机别的职业，都为你加冕。三个券是懂了手动选择自选。OK， 我的建议是随到什么玩什么，先都玩一遍，就是能够了解一下技能。嗯，对的，一个小姐姐跟我穿的一模一样。哇，好暴力啊！这怎么？哇，他们在哪里？啊，这也太暴力了。卡了吧，大力无穷，感觉跟皇子，你的任务就是标点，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标点跳哪儿，这是你的任务。嗯，那什么意思？那跳哪里？那咱们就直接跳这个，只要不跳那个 lumberyard 就可以，其他的随便跳。这个 shore front 这个地方我也不知道这是哪里。好，就跳这儿啊。哪儿 ？OK， 这标点。Shore front 是吧？嗯，我声音小吗？现在哦，现在他这个技能加伤害啊，反装甲 SG。啊。就是大招变小技能的不加伤害是吧？啊。但是它可以加范围和。加范围。和子弹。什么时候跳啊，兄弟们？差不多一公里的时候就，对，跳吧。Okay, 啊，不已经跳了，完了，好像跳早了。今天晚上就试一下。哎，有一个问题，跳不过去。我也觉得跳不过去啊。跳不过去，开伞，摁 Ctrl 荡。哇 ，Ctrl。哇。哎，就是同样的 DPI，为什么我感觉他这个的比 PUBG 转的快呢？对，所以你可以适当改低一点，我今天就把 DPI 改低了，再降低一点是吧？对、哦，因为它这个就是游戏内设置的比那个要快一点。有人吗？我也不知道有没有人。是有人吗？什么人吧？我没看。我再改一下 DPI。我也没看。这都是什么？这红色胶囊我要现在吃吗？你可以现在吃，也可以给我。成六百是。啊，那我果断选择把它吃掉。歪哥，这个 SR 是什么？狙击步枪吗 ？SR。对，狙击步枪。那我有个技能是 SR 升级。那应该是 SR 的话。你就不用，你玩喷子就那个。就步枪加那个喷子。哇，金币，二倍
我连狙吧，要不？嗯。或者我 Victor。这个、跳伤害痛不痛啊？你试一看，痛不痛？痛，痛。获得掩护火力右侧。Victor。等一下。我这是把蓝 Victor。师傅，哎，我干嘛了？哎，我敲了两下。背筋了。铁，然后就变成了。哎，这对枪可以升级枪甲，都可以升级。对对对，可以升级。升级怎么升啊？升级就是你找材料，你找完材料之后呢，就可以升级你的甲，升级你的包，升级你的这个。哦，就是持有。啊，对，就是升级那些东西。自动搜寻中，使用。哦，打铁，打铁。三个所有道具进行制作。哦，这有个蓝色的枪。野猫神大人。制作终极 SKS。对，它可以捡。就蓝色的枪一定比普通的枪要伤害高，生存加成。对。Okay。 涛涛，你可以这样，就是。你看你的那个，你左边人物旁边是不是有一个 M16A4 对吧？说明你这个人物这盘用这把枪有额外伤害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刚开始不就是说这把你可以刚开始不升级这把枪，你等一会儿刷了军区包直接去里边拿紫色以上品质的，你可以先升级别的，升甲呀，升包啊，升副枪，你这个。你可以升把狙，我升个狙，哎，对对对，就这意思。升，那我也我要升什么？其实就是我这把就一直要用这个了，是不是？要不然就没有。对对对，或者打死人舔他包有好的也可以。呜呜呜呜呜。没有。晚上。猫神大人评论的次元之城，谢谢。哇，这T门你不觉得很爽？哎呀，我要用连狙。连狙。哇，破窗而入。捡了钱。这游戏的基础移速好快啊。对，然后它里边有三种能量棒，分别是攻击力的，然后防御力的，还有那个速度的啊，你可以看着打。哎，我们是不是要走了？啊，走了，可以走，可以走，可以走，搜个差不多就可以搜毒了是吧？哇，我捡了一堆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！哎呦，我走了算了。是。哎呀，好想换衣，算了。全息，我怎么就一个喷子？黄子你那个英雄其实你就带把 M4 就可以，带一把枪可以，然后你另外一把你可以带把狙，然后你那个英雄升你到了十级之后，你会有把那个加特林冲锋枪，你可以用那个加特林，它是用那个 7.62 子弹的，你可以多捡点 7.62 那个枪带火哦，懂了，这个火力能量棒持续90秒 ，OK， 走。哇，762是吧？好嘞。啊，对。那我我主要现在都没有 M 四，什么都没有。你一会儿出了包之后，你会直接开你的包里边会捡一把。怎么是死路啊？战术包在哪儿啊？他让我一致标记位置，我怎么没看到了？头像，屏幕往上挡了一下，游戏玩家国际 ID 哦。对，你们把那个头那个摄像头挡在右边的那个金钱的那个位置，因为上面它会显示，对，因为它会显示谁杀死了谁。哦、它这里边啊、ID 乱他妈起的。啊！哎呦哎呦哎呦，吃多了。你们在哪儿？这在我们在跑毒，看地图，看地图。
这腿的走，腿的走，这图不怎么开车，这游戏。那个好像车也很少、啊。车难吗？叫什么？有车难，有车难。有车难。那个车没他自己开，他自己开。但车难在四排里边，我觉得不厉害。他自己开。我觉得不厉害。但是有车难可以把队友们拧成一股绳。对。一般有车难，我们队伍的凝聚力会高很多。搜索队，现在是内测，封锁。哎呀，就是大家还要靠我们前。黄子，你那个英雄操作，你可以摁 G 加 C。它 G 是翻滚 ，C 是滑铲。它 G 加 C 就是翻滚加滑铲之后为一段距离，而且还能加自己的血量。哇哦！我的兵器位置是不是我错过了？哦，有点意思。军需包是哪个圈开始落啊？快落了吧？它是根据人数，就是战术包是。哦，战术包就是那个军需包，你的刷的话，你就去地图找那个包，然后开开。我的还没刷。现在没刷，就是还看不到，就是没刷是吧？对，他会提出。不挡存活说。哦。不挡存活说，放到这儿来，对不对？我错过了，他们说我错过了。他会有那个语音提示的。我们可真棒，我们到现在都没人死，我的天哪，跟我想的不一样呀。啊，你难道觉得我们很弱吗？不是，我想的是，你难道觉得我们很弱吗？我是觉得敌人太强。哦，对，我们还没遇到敌人。把 Scar 气点弱了。哎，我的战术包刷了，我就去拿了。湿了呢。前面有人啊，前面有人，兄弟们。快杀了。别急，别，那就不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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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打。哦，不打吗？不，我们先我直接，我已经滚。标点精确标，一号标有人。我们不先等大家把我能不能先战术包拿了？可以。那在哪里呢？我的空投在哪里啊？有可能没刷，我的就还没刷。那个目标是你标的人对吧？Damage 45.9 RPM 545。前面有人啊，兄弟们！哎，我地图上看到那个红色边黄色的那个是我的包吗？对。那怎么在毒外面啊？哎啊！玻璃片儿。那我怎么办啊？哎，他怎么？你去呀！你怎么送了好多东西啊？你要不别去了，就是哎呀，你反正，你随便。这个是空投。现在军需包里面还会刷金胶囊的呀。因为你刚开始前几把，他就会给你刷一下子。哦，他就会送你一点、哎、是吧？第一把行吧，第一把就当是旅游了。楚艺星，你不会是要捡你头上那个金块吧？青蛙小游戏啊啊！我要捡吗？啊，你捡吧。那金块你肯定得捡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那你问什么呢？我就提醒你一下啊，我怕你没看见呀、啊。哎，这好高啊！哎，那我碰到 M16A4 我要捡吗？你开开军需包，你就用你军需包里那把。但是我应该没有 M16， 我太厉害，漂亮，就是最好以后选那个 M4 啊啊啊！生存加成就是我看到一把白色的 M4 呢是我自己的那个枪，然后获得了终极技能，我还有一把蓝色的普通的枪，我是用白色的自己的枪的伤害高，还是用一把蓝色的枪伤害高？差不多，如果你出了专属枪技能加成的话，就差不多。黄色的，哎，
我现在出了三，我按三就是喷火加特林，那我现在按三还能切回来吗？能，你按一就切回来了。在毒里啊？不是，话说你开了军需包，你不是应该有一个紫色，至少紫色的 M4 吗？拉近归零距离。天哪！拉远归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哎！啊？怎么了？谁打的？啊、我升天了。哎，这个、啊、这个天已经这么小了吗？哦啊！不是，我跳起来了。哦，你好家伙！这里面扔炸弹是扔雷是哪个键啊？三。获得在场。不是 G 吗？四。G 是跳呀！我的天哪，你大招都忘了。对呀、啊。啊 ，G 是大跳。这个不一样啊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哪个键是扔雷啊？三、哦、三。哦，八倍镜。三啊，不是那个，四是投四四四四四四。马格南？哦。啊？你在说什么？没有枪，只有马格南。啊？咱们往毒边卡一卡，好吧？咱们来这个一号标卡一卡，看看这边有没有人。怎么现在圈就这么小了呀？啊，我们都要吃了！哎呀，这个枪怎么这么大呀？对，这是个加倍。这个节奏感觉比这个节奏感觉变快了吗？还是它就这么快啊？对对，它就比 PUBG 快很多。怎么就还剩五队十七人了？啊，对呀、啊，这不是哎，这是不是空投啊？啊，在我的指挥下，难道这不是很平常吗？这个、闪闪的东西。手电筒，哇！哎，马格南，哎，还真有马格南。我要用我的战术核弹，快！哦，不是，哎呀，他们在这逼逼什么呢？他们三个，自己就说自己的，也不听我说话。四，要不然听我说话就是问我问题，我滚你妈呀！啊，我控制按键设置。你干嘛呢，黄祖红帆？你拿个加特林在那走，你这很慢就走了。我知道，我只是你 NG， 你就一边跑 NG NC NG 马上 NC。哦，但你可能还没出滑铲，就是你我有滑铲，我有滑铲。那你怎么没按出来？不怎么铲，那没怎么铲。啥？小型核弹？左边还是好像在打，好像是。涛涛，我发现他的涛涛，你的大招有了吧？你 NG 就可以人放大招。我能向上滑铲，我可以打了。发现没？对对，你看见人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看见人。比如说你看这边我标点，你想炸他，你就给他身边标个点，然后摁 G 往那边炸就可以了。现在别炸啊，现在标点。哦，对对对，咱们进圈啊，进圈，兄弟们。获得 M416S 升级版。这感觉两个圈刷完就决赛圈了呀。哎呀，这盘是四个人啊。啊，我说实话吧，我们有人是不是有人那儿？哪儿？看错了。标哪儿有人没人？看错了。标说实话，这第一把是不是教学局？说实话，这第一把的名次已经是我们下午玩出最好的名次了。嗯。啊。没有人机，嗯、我是知道的。我关过一会儿站。这个游戏。那边有人扔核弹。哎。核弹。谁在扔？还他一个。哎，你怎么跳那么高啊？哎，我也能跳这么高。哇，空中漫步是什么意思啊？是。突击手会跳得高一些。啊，是我扔的。啊，你把大招扔了。啊？哦，我不能标点是吗？你可以标，你按鼠标中键啊。你看你大招 CD 了吗？就右边那个 CD 了。有人这边有人看了吗？一号标揍他。我啥？啥用的？一号标有。没有背镜啊，差不多行了，中了一枪，没事，挺好啊，挺好。这个，哎，这边，我中了呀，我啥时候？哇，不是，等一下，说我着火了，哎。什么玩意儿？火箭区，我是，我可
对啊，根本打不着我感觉。啊？怎么回事？我没被禁，应该是因为。两个。没事啊，没事，咱们近战厉害，咱们远程就瞎开两枪就挺好啊，给他们一定威慑力。他们很慌的，带着能滚吗？啊，也能滚。可以。这伤害好低啊！哦，那是感觉啊，他们有个机手。怎么就谁死了就你们往我这爬，往我这爬。啊，对，那也行，那也行。舅舅，你救他。我拉。他们架一下。过来，要压过来了。再架。那就是加特林，哎，但是我没有血了，怎么办？谁？我扔一下。你可以有包啊，你有六个包，你有什么没血呀、啊？你的，要不要炸他一下？可以炸，想怎么炸怎么炸，就他们三个都在。啊，对，炸！就炸！对，炸！我六个包在。炸了吗？涛涛，哎，等会儿我的点标哪儿了？对，那个一号标。给我标一下，谁给我标一下？炸我了！我操！你这怎么炸我呀？坏了！啊！哦，不是涛涛炸的，是别人炸的。救涛涛！他们炸了！不是我！我去！啥意思啊？打一个！死一个！人来了呀！我好安静。我们这盘非常厉害了，兄弟们，我不多说。我们这盘看到一号标，可以。我们这盘排名第三啊，非常不错啊，是我们下午最好的成绩了。可以，牛逼啊，牛逼！这只有击杀是吗？怎么感觉这个死亡好真实啊？这个死亡短啊？对 ，TTK 变短了。就是 TK 变好短啊！怎么样？是不是觉得自己行了？